印度撤侨专机呢是在昨天晚间起飞了。外交部就统计说呢，这个旅居印度还有孟加拉的总共是有114位国人，还有在台湾工作的15位外籍人士，所以总共是有129名的乘客呢是搭乘了这一班的专机。那么他们是在今天凌晨的时候呢，这231个人就抵达了台湾。下机之后是有9个人在健康声明书当中呢自述是有咳嗽等等的症状，就被送往采检站来采检。 飞机在今天凌晨2点50分缓缓落地。这架华航 CI-182是印度撤侨专机，129名旅客穿着防护衣、戴着口罩、手套，提着随身行李下飞机，先到候机室进行检疫作业。毕竟是深夜时间，有爸爸抱着还在熟睡的孩子，在人群之中保持适当距离。终于回台湾了，也真的好安心。台商总会租赁的印度撤侨专机4号晚上从德里国际机场起飞，因为有旅居孟加拉的民众花费36个小时前来搭这班专机，他们10个一组办理入境手续，并且一一领取行李。我们从孟加拉包台小型飞机到德里，然后再转华航的班机回来。哦，那这样花很多钱哦。对，要差不多10万块。那总共同行的有几个人？有28个，从孟加拉到德里。这样的。那个花的时间大概多久？孟加拉到德里花3个半小时。 尽管一路奔波，但是回家真好。面对印度3月24号开始3度实施全国锁国，导致国人滞留，驻印度代表在4月1号到4月28号期间，已经协助103人分别在德里、孟买搭乘日航航班中转返台。这一次搭载129人的印度撤侨专机顺利回国，他们在搭防疫专车前往隔离所，但还有国人滞留南亚，外交部将继续协助。